冒着好奇，打开智慧的宝库，样样多神奇。一起努力，一起努力，充满着意义。学你尝试，认识探索知识，尽情草原上追寻，放飞的梦想，来吧，最开心的学堂，小学堂。志趣羊学堂运动篇，刷啦刷啦，滑冰了。太好了，找到骨头了。追不上我，追不上我。终于拿到了。古代大家为了快速通过冰面，发明了滑冰这种方式，渐渐的，这种运动变成了受大家喜爱的滑冰运动。欢迎来到滑冰速成班，在上课之前，大家先穿好防摔裤。滑冰之前，我先给大家讲个故事吧。很久很久以前，有一只小企鹅，它滑冰很厉害。有一天，小企鹅没有穿防护装备就去滑冰了，滑着滑着，他摔倒了，然后怎么也爬不起来，因为他没有穿防摔裤。很好，冰面是非常滑的，所以大家一定要穿好防护装备再去滑冰。滑冰第二，安全第一。各位选手，滑冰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，请大家做好准备。啊，糟了，喜羊羊还没来呢，灰太狼选手也没有来，快要来不及了。哦，喜羊羊你也知道啊，要不要比一比谁最快到达现场？好啊。不行，知道滑行很难超越他的。我利用弯道超越了。别跑！有请下一位选手，喜羊羊。怎么还没来呀？我来了。漂亮的粘着四周托起。恭喜两位赢得双人花样滑冰的冠军。冠军啊，谢谢大家。严放哪儿去了呢？来玩滑冰吧，哈哈。灰太狼，
滑冰鞋的刀很锋利的，不能随意玩耍。为了保证安全，不用的时候要套上保护套。我知道了。哈哈，小朋友们记住了吗？我们下一集再见。别看我只是一只羊，你早已为我变得更香，天空也为我变得更蓝，白云变得更柔软。喜羊羊、美羊羊、懒羊羊、沸羊羊，啦啦啦，呼啦啦。